我们为什么对古堡那么有信心？你在购买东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后面的这些成分都是非常的天然。宝宝的洗发沐浴还有二合一，然后还有二合一，还有新的平安。其实像它就会依照年龄不同而分。一岁以下的婴幼儿，其实就是用到平安。对，因为刚刚你有压过，就是压在水里一下，或是半下，其实依照脸盆大小不定，是，然后帮宝宝搓一搓。对，那洗发沐浴就会比较适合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，可以自己站着，然后甚至是或者是他要自己学洗澡，就可以让他们使用洗发沐浴，把它拆开。对，那比较小的小朋友其实二合一瓶就够。二合一，对，我跟大家讲，这个招福平安很重要，超好用。我跟你讲，这真的。有些小孩子半夜都不睡觉啊，招福平安这个是沿用我们卖的很好的平安系列，因为平安系列就沿选了很多平安的精油啊、植物萃取，像一些艾草、魔草啊这一类的精油，真的都是精油。对，那用这些精油的香气跟一些精油的活性成分来达到舒缓、安抚、镇定的功能。阿桃都讲哈，我们有介绍这个，这是什么？宝宝的洗发精，我给大家讲哈。最近哈，觉得我们这个内政部真的要很开心，因为身边的朋友呢，有的生双胞胎，有的生查甫诶，有的生查某诶。然后呢，我送什么？人一般人拢嘛去诶。真侪所在买婴儿用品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咱卖送甲人同款的物件，因为遐吼，足紧的囡仔就大汉袂用起啦，就是送这宝宝可以用的，可以用。哈，洗头毛的，啊，搁有沐浴乳组合，吼，你就甲规组款款的，啊吼，廿几箱嘛不要紧，你就甲送去。我跟你讲，家长会非常的开心，知道吧？沐浴乳啦，洗发精啦，这都是宝宝最需要的，而且是很安全的。因为咱这吼就是很天然，还有香味嘛，来形容它的香味，形容一下，懂了？有旁边没？一点点香味，来，一点点，纯天然，纯天然的精油，99%。这个是纯天然99.9%，而且呢，它就是精油的香味。对，它是精油的香味。对对，它是针对宝宝用的，所以其实我们都会挑比较天然、比较高级量、对皮肤是友善的成分。所以其实我们就有避开一些对宝宝比较不好，像很多人都喜欢那种洗完身上很香很香的baby 产品，但其实我觉得那是不好的，不好，对，要天然一点，然后要环保一点，然后刚刚说了，你用这个洗洗，哎，下水道呗，有一种小强啊，啊，我们要把它消灭、消灭再消灭，对不对？好，重点是它有不流泪配方，对，说明一下我们的研发部，我家小朋友现在很大了，国小5年级，是，他也是从出生一直洗洗到现在还在洗，他那时候在刚学洗头发的时候，他真的泡泡弄到眼睛完全没有哭，不哭的，不哭，因为他不会让他流泪，对，所以他从在学洗头发的时候开始，他就不会害怕洗头。你如果现在会选择，你起码也要3滴，那就是一直就是用这样的东西。阿丽朵洗掉就安心，然后又爱护地球，所以这个是洗发精跟沐浴乳，沐浴乳也可以，沐浴乳也是可以泡泡，然后让小朋友洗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好，所以这个也很 OK， 所有的东西都经过有这些数据，啊，所以大家也当安心来使用。这些数据不只是说它这个送检送验，还有学者也帮忙扶植，所以我们有无患子的产销班，大家叫做什么？三小班，你搞没有？三小班就是产销班，好不好？今天是要来学台语的啦，你们你安定啊！你们选择古堡是对的，而且呢是很值得的，而且要告诉你们，这也是爱护地球的哦，好吗？